喜欢含卤蛋是不是？嗯，像周杰伦那样子。周杰伦的口头禅是什么？酷哦！哎，不是，那是辞修，那是辞修。哎，周杰伦的口头禅是什么？哦，哎呦不错，哎呦不错，哎呦不错。哎呦哎呦，Hello， 小火龙晚安。太久没学周杰伦，连他的招牌口头禅都忘记。哦，食指要举起来是不是？我那是另一个版本。哦，所以食指要举这样子、哦。这怎么？等一下，我食指举起来，我要怎么拍？哎呦！等一下，我觉得我好好笑，是这样吗？好像有点像，是不是？嗯，好，我不可以笑场，我再试一试。差点，我差点被自己的口水呛到，好难哦！哎，我以为拍这个很厉害，不是，我以为拍这个很简单。等一下。不清楚，好啦，我再试一次，我再试一次，所以是这样。哎呦，不错哦，像吗？像吗？有吗？有像吗？有像吗？有像吗？是吗？对了吗？这次干洗手太刺激，哼，我这个手速啊，背洗手的手速。